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梦涵，然后给大家录一首吹牛逼，希望宝宝们能够喜欢，点赞、转发、评论。然后我的房间 ID 是329731。我他妈打小吹牛逼呢，我妈名叫李谷一，我大哥是黄家驹，我本人帅过陈冠希，上学就是前三名，我穿着当今最流行。我二舅叫张启明，他妈我大姑是杨钰莹，懂武行我会八卦，我他妈媳妇叫麦当娜，史泰龙是我手下，我张逼一顿大搞霸，走过南我闯过北，那么懂阴阳我会风水，我小品叫郭美美，那么成天要和我亲嘴，我还会加减乘除，那么三岁就把那大学读，我小妹是林心如，那吴秀波他是我老叔，上过了战场扛过枪，那我大名他叫李湘，我老爷是潘长江，我他妈小弟叫尔康，我他妈打小就长得忙，我大哥是苏有朋，我二哥叫郭富城，那么我三哥叫朱无能，金钱不倒我最硬，那么我爸也叫沙无敬，有个那保镖叫致命，他妈我的名字是西门庆，我这人他妈讲情义，那各个部门他有关系，我他妈表姐叫杨幂，他妈刘华强是我小弟，打下了一马冒炭红，那么堵下的雪水打五洲，我大姨是孙悟空，那么我表哥叫谢文东，我他妈打小戏非凡，那我四哥叫王祖蓝，我五哥叫陈汉南，那么六哥他名叫韩寒，为人耿直又优秀，那么勤劳憨厚还老实，家里摆十台奔驰，那么我爸叫比尔盖茨，我同样聪明像一休，那么有个称呼叫皮卡丘，亚洲欧洲和非洲，那么保护费全非我收，读武术我学死经，那么而且越长越年轻，踹掉了现任穆桂英，我后边起了个范冰冰。